他的女儿长得是秀气，而且还是耶鲁毕业的高材生呢。 脚穿黑的发亮的皮鞋，海角七号国宝茂博穿着一身正式灰色西装，被影迷一要合照，又要签名。茂博会穿得这么正式，为的就是他宝贝女儿。最后结束的时候，他肩上拿出他乐琴的那一段，我觉得很帅。一头长发，长得漂亮，说话秀气又有条理，名字还正好跟艺人林心如同名。重点是他可是耶鲁大学毕业的高材生。茂博女儿的气质跟本土卫士读的宝贝啊，实在很难联想在一起。 茂博不好意思的笑了笑，明明是女儿帮同学办的耶鲁校友音乐会，结果自己好像还抢了风采。面对媒体受访，露出一排牙齿，笑着不敢多话，倒是看到爸爸有这么多女生喜欢，很不习惯。我没有想到我爸爸会那么受年轻女孩子的欢迎啊！刚刚我们校友也说我爸很可爱，我很感谢他们这样。 茂博女儿从来没有学过国乐，看到爸爸这么红，也向爸爸喊着要开始学贝管。中央新闻，傅嘉欣、杨一丽台北报道。